苦逼打工女穿书后，对老公温柔体贴，老公却觉得她不正常，想要害她，不知道又在憋着什么坏呢。只因苦逼打工女穿过来第一天就被绑定了快乐农场系统，还必须要完成新手任务，为老公做一顿可口的饭菜。这个灶台怎么用呢？她把柴火塞进灶坑里，拿火柴一点，灶坑里就亮了起来。江庆很高兴，觉得自己挺有天赋的，烧火也没啥难的。傅少铎正在开会，突然有人从外面冲进来。队长，你家着火了。傅少铎脸色一变，从椅子上站起来。怎么回事？你家黑烟都冒出来了，快回去看看吧。傅少铎没再多说，快速离开。等他到了门口，看到自家屋子里冒出滚滚黑烟，外面围了不少人。这时看到江庆躺在地上，好像刚从煤堆里捞出来一样。看见他没事，傅少铎提着的心才放了下来。这时有几人拎着桶走了过来。里面没事了，还好火不大，是灶台里的火星子蹦出来，把地上的柴火给点燃了，还好灭得及时。冒出来的烟看着挺吓人，其实里面还好。我们赶到的时候，火已经灭一半了，是你媳妇自己灭的。她灭的火？可不是，我们进去的时候，她正拿盆装水扑火呢，火苗子都窜到衣服上了，可危险了。你们都忙去吧，这里有我呢。等大家走光，傅少铎走到江庆旁边。江庆，此刻江庆听到他的声音，十分心虚，心虚的都快哭了。我只想做顿饭而已，没有想到会把家给点着了，我不是有意的，对不起。江庆说完，等着挨训，然而等了半天也没等来傅少铎的声音。他惊讶的抬头，见傅少铎盯着他，似乎正在生气。你要是太生气，就骂我吧，是我没注意，没看到火星子溅出来。傅少铎却没说话，转身走了。过了一会儿回来，手里端着盆清水放在江庆面前。洗把脸，洗干净，进去收拾厨房。说完，他自己先进厨房去收拾。两人从上午收拾到中午，才算把厨房收拾出个模样来。傅少铎生了火，用大铁锅烧了满满一锅热水。一会儿我去食堂打饭，锅里有热水，你简单洗个澡吧。院门没有锁，门旁边有块石头，把门顶上再洗吧。我去食堂打饭。哦，好的。他就先离开了。院门没有锁，把门顶上才安全。没想到傅少铎这么细心，什么都替自己想到了。用了不到20分钟，他洗完澡感觉浑身舒爽。半个多小时后，傅少铎才打完饭回来。江庆见了很高兴。我还担心犯了这么大的错，他会不会生气呢？现在看他的态度，好像比之前还好了那么一丢丢。他们两个人坐在桌边开始吃饭。食堂的饭还挺好吃的，厨师手艺不错。食堂只有玉米面馒头和糙米饭，你不是只吃大米饭吗？他已经连续2次吃了食堂的饭菜，这要放在以前是绝对不可能的。我既然想留在这里，肯定要习惯这边的生活。再说大米饭谁都爱吃，但也要看实际情况，不是？你真的想好了要留在这里？想好了，被系统带到这儿，就算不想留下也没地方去。再说有个这么优质的老公，即便不干嘛，看着也舒心。傅少铎没再说什么，只觉得他有点奇怪。那我去上班了。等他走后，江庆刷完饭盒，开始继续琢磨做饭的事。看傅少铎生火看会了，这回终于顺利把火升起来了。火升起来，后面就好办了。他从小仓库里找出大米，把米淘好，放进大铁锅里，往里面加了几瓢水，习惯性的把手伸进去，用食指判断放水的高度，然后开始蒸。第一锅大米焖好，江庆满心期待的打开锅盖，等看到里面煮好的大米，他心头一凉。失败了。江庆不气馁，又尝试了2次。终于成功了，饭焖好，然后就是炒菜。江庆炒菜水平不怎么样，想让傅少铎给好评，他实在没啥信心。系统只给了2天时间，还是要试试的，万一成功了呢？那些年代文里，只要完成任务，系统都会给丰厚的奖励，估计自己的系统也不会太吝啬。他发现原主从家里带的蒜肠，就决定用蒜肠炒大白菜。炒完后他很是满意，真是太香了。他拿筷子尝了尝，这味道挺不赖的。傅少铎是东安农场7队的队长，每天下班会比其他人还要晚一些。江庆准备去给傅少铎送饭，到了部门口，迎面几个人从里面出来，对面几个人也看到了他，都是一副见了鬼的表情。傅少铎朝他走过来，你怎么过来了？你是不是还没吃饭？我来给你送饭。傅少铎看了一眼他手里的饭盒。2人结婚以来，他就自己做自己的，根本没管过我。今天这是怎么回事？你现在下班了吧？那走啊，回去吃饭去。傅少铎话还未说完，江庆拉着他把人给拽走了，看出来他有要拒绝的意思。江庆不会给他这种机会，反正这个男人现在是他名义上的老公，有些过劲的举动也不怕。他们回到院子里，江庆，不如咱们今天把话说清楚。说清楚？不会他还要提离婚的是吧？我现在只想赶紧完成任务。你先吃饭，吃完饭咱们再说。傅少铎一愣，他只见到过江庆来农场后的撒泼任性，却从来没有见过他现在这个样子。这个样子的江庆都不像他了。江庆把饭盒打开，赶紧吃吧。别问他为什么这么狗腿，现在就指着眼前这男人活呢。傅少铎看了他一眼，这个女人我是越来越看不懂了。我没别的意思，只是想咱们一块吃顿饭，快吃吧，一会儿该凉了。傅少铎拿着筷子却没动。你呢？一起吃吧。我还有呢，这些都是给你的，你先吃。江庆看着他夹了一筷子菜，又看着他吃了口饭，怎么样，好吃吗？还行。只是还行，能完成任务吗？江庆等了半天，脑子里一点动静都没有。
果然，光是还行那是不行的，只是还行吗？不觉得很好吃吗？其实我手艺不错的。傅少铎看着他满脸的期待，他也有些于心不忍。很不错，味道很好。注意看，这个苦逼打工女刚穿书过来，就被绑定了快乐农场系统，必须为别人的老公做一顿可口饭菜，还要得到别人老公的好评。殊不知她做的这一切只为了完成系统任务，得到系统奖励。很不错，味道很好。傅少铎话音刚落，江庆听到脑子里传来叮的响声。恭喜宿主完成新手任务，用时32小时23分钟，奖励猪肉10斤。才10斤猪肉，这个系统也忒小气了吧？接受奖励的时候，江庆仍旧在看傅少铎吃着饭，没让傅少铎看出什么不对劲来。咱们先谈谈吧。傅少铎非常严肃，看样子今天是非要把话说清楚了。先谢谢你今天这顿饭，不过有些事咱们还是得说清楚。江庆，咱们两个并不合适。我知道你是因为那500块钱不肯离婚，我可以给你打张欠条，按月计钱，直到还完500为止。这时他拿出一张纸条放在桌子上，你看看吧，如果同意的话，我会尽快找个时间，咱们去办离婚手续。他愣住了，没想到傅少铎为了离婚，竟然会答应原生如此无理的要求。他一个月工资才35块钱，一年不吃不喝都攒不下500块钱。你再考虑考虑，可以明天给我答复。他说完一刻都不想继续待在这里，起身就要走。这时被面前的一幕惊呆了，只见江庆把欠条撕成碎片扔在桌上。不用考虑，我不离婚，这里挺好的，我就待在这儿。他还得想办法利用农场系统离开这个小说世界，待在这是最好的选择。要顺利在这里生存下去，他就要拥有现在的身份，婚是不可能离的。傅少铎，我想好了，以后咱们好好过日子吧，我不会再闹了，你放心。他说完，看傅少铎还是不信，多说无益，来日方长，我会用行动证明的。如果有一天你改变主意，随时可以来找我要欠条。不会有那么一天的。傅少铎转身离开了。他松了口气，终于只剩他一个人在屋里，可以用一时查看放在脑子里的猪肉，系统给的奖励全放在他脑子里的一个巨大储物格里。他试了一下，用一时可以把猪肉瞬移到身边10米范围内。这时江庆郁闷了，系统，我必须和你商量一下，把储物格挪到别的地方去，我不想把它放在脑袋里。1秒、2秒、1分钟、2分钟，没有任何变化，也没有任何的回应。很好，系统，你听好了，从现在开始，我不会做任何任务，即便是死，我认了。你这副高高在上发布任务的嘴脸真的很讨厌，你已经失去我了。江庆恶狠狠地说完，就躺在炕上一动也不动。过了不知多久，只听叮一声，系统机械音突然出现。宿主完成新手任务，已解锁签到任务，每日签到，收获满满。今日签到，可获赠心愿礼物1份。呵呵，他冷笑道，还是不动。宿主，请燃起你的斗志，不做任务可是要被抹杀的哦。哟，还带威胁的，随便你，累了毁灭吧。就在江庆闭上眼，准备继续以死抗议时，忽地感到脑袋晕了一下。等他回过神时，继续使用意念，然后突然进入了一个大约200平方的空间。哇塞，这里的布局和我家一模一样。他立马起身，进到卧室查看一圈，确认无误了。系统就是把他的公寓原样照搬了过来。他又去其他地方逛了一圈，看着厨房里的厨具和各种调味品。江庆突然灵光一闪，我完全可以在空间里做菜啊，这不比在外面省事的多，反正家里就我一个人，进空间做饭也没人发现。宿主，请签到。刚才光顾着高兴了，江庆差点忘了还新解锁一个签到任务。果然，做人不能怂，就是干，哪怕他是系统，也要服软。看来我对系统的重要性极高，很可能只有我做任务系统才能生存下去，这样以后就可以继续友好的谈条件了。他用意识点了下签到2个字，很快亮光一闪，一颗白色的丹药出现在他手里。强身健体丸，服下后可使体质增强1%。这东西真不错，在这个年代有一副强壮的体魄才能好好存活下去。他把药丸吃了下去，感到身体5脏6腑被一阵暖流洗过，一种莫名的力量在身体里形成。这强身健体丸确实不错啊。系统，明天还能有这个药丸吗？签到奖励是随机出现的，本系统无法保证。江庆有些失望。明天也许能抽到其他好东西呢。他很快又高兴起来。做完任务，接下来要赶紧解决肚子问题。江庆在厨房美美的做了顿红烧肉吃，吃饱后躺在自己柔软的大床上。还是自家的床舒服，炕睡不习惯，太硬了，硌得慌。没一会就睡着了。醒过来时，江庆听到院门似乎传来动静，他赶紧从空间里出来。傅少铎从外面进来，手里还拎着2桶水。他提着水去了厨房，一会又走了进来。你这2天都没有水吗？你不是昨天才打的水吗？傅少铎忽然严肃起来。我昨天打的水。江庆感觉到不对，是2天前吗？我有点忘了。瞧我这记性，其实我这2天没什么胃口，一直躺着，没怎么用水。傅少铎什么也没说就走了。看着傅少铎离开，江庆开始扒拉着算日子。他怎么说已经过去2天了？我明明感觉只过去1天，难不成之前威胁系统的时候，在炕上竟然躺了将近2天？家里没有表，是真的不方便，连时间都不知道，也不知道现在是哪天。可是我没有钱啊。
等等，我没有钱，原身有钱啊！江庆立马来了精神，在原身的物品中一顿找，果然被他找到一沓纸币。江庆数了数，一共有137块5毛。据我对这个年代的了解，这些钱可是一笔巨款了。江庆把钱和票都收好，打算找个时间去买个表回来。然后江庆点开了今天的签到，一道白光，2包国府落在他手里。他想到还没见过邻居，想去打个招呼。他拿起1包国府，来到邻居家门口。有人在家吗？谁呀？一会儿，一个中年女人走了过来。看清江庆的那一刻，他一脸嫌弃：“你来干啥？”没啥，我来了以后也没和邻居们好好打过招呼，这不过来看看你们。我和少朵已经说好了，以后安心留下过日子。这些国府是我从家里带来的，拿去给孩子们当零嘴吧。江庆满脸笑意，把手里的国府塞进中年女人手里。这个中年大姐叫做何春平，爱人叫张建军，家里有1儿1女。想问问在哪里能买到表？不用太大，比手掌稍微大一点，能立在窗台上就行。要买马蹄表啊？那只能去县城买，县城离这里太远，要过去得骑自行车，或者每周日可以坐拖拉机过去。咱们队里还有拖拉机？有呀，每个分队都有1台拖拉机，总场那边更多，有5台呢。这样啊，谢谢了。两人又说了一会儿话，中年大姐觉得江庆变化挺大的，对他的看法有了改变。俩人还约了明天一起去县城，连生地不熟的有个伴，江庆很是高兴。